为生来伴随母，来随母去不离身边。极乐国任逍遥，随意玩耍，乘青龙跨彩凤，无量尊严，不惧寒，不惧暑，无数无还，无阴阳，无对待，至理纯然暇，无事任遨游，先天妙境门卷来，或下棋，或将琴弹，吃的是仙桃，点琼浆玉翼，穿的是登云鞋，观赏先天美妙景致，或下棋娱乐，或弹琴消遣，理天之境无闷卷之事，举凡以所作所为得罪了上天，又违天理，那么祈祷再多也是没有用的。认识老母娘天上帝是否存在天，古人认为天是有情感能思想的存在者。孔子说过，或罪于天，无所导也。